陈宏威，你他 X 的给我听清楚了。你那打呼声是怎样？卡车翻车现场是不是？我他妈一个晚上被你吵3次，睡眠比你妈煮的粥还碎。你再给我呼一次试试看，我不只用鼻屎塞你鼻孔，我连你嘴都给你粘起来，看你是要用屁眼呼吸还怎样。我现在说话已经很客气了，下次你再让我失眠，我就拿棉被把你脸盖住，顺便送你去梦里凉快，懂不懂？给我安分点，睡觉闭好嘴，不然我让你永远闭嘴。妈宝男，我真的好爱你，爱到每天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想着你那圆滚滚的眼睛和你那有点油却让人安心的头发味道。你知道吗？每次看到你吃完东西舔手指的样子，我的心就像炸裂的真奶一样喷发出爱意。